骄阳似火，干旱酷热，塔克拉玛干沙漠是生命的禁区。静默时，它有金色海洋般的娇艳，又如外星世界一样沉寂。然而，它还有狂暴的性情，雷霆万钧的力量，蔓延、扩张、吞噬一切。沙从何来？风沙如何塑造沙漠？人类与沙漠该如何相处？死亡之海的奥秘，地理中国即将播出。1895年立春刚过，一支驼队从新疆喀什出发，向东进入塔克拉玛干沙漠。领队是一位年轻的瑞典人，他叫斯文赫定。期间迷路、缺水、肆虐的风暴让一行人险些丧命。斯文赫定此行的目的是寻找一座消失在沙漠中的古城——喀拉敦。喀拉敦位于新疆塔里木盆地的塔克拉玛干沙漠的腹地。据说斯文赫定在这次沙漠探险中遭遇缺水和沙暴，九死一生。后来他把塔克拉玛干沙漠称为死亡之海。半个多世纪后，一支由中国科学工作者组成的驼队悄然进入了这片沙海。不论是60多年前的瑞典探险家，还是这支年轻的中国科考队，他们面对的是这个地球上自然环境极为凶险的区域。据资料显示，塔克拉玛干沙漠面积达到33万平方千米，是世界第二大流动沙漠。这里除了灼热的阳光，就是一望无尽的沙丘和随时可能爆发的沙尘暴。那么，探险者和科学家为什么要冒险闯入这样一片危险的境地？他们为什么要寻找位于沙漠深处的一座神秘古城？这片被称为死亡之海的生命禁区，隐藏着什么鲜为人知的自然之谜？为探寻这片沙海的奥秘，地理中国摄制组邀请了中国科学院新疆生态与地理研究所的研究员穆桂金，中国科学院西北生态环境资源研究院的研究员赵爱国和当地维吾尔族向导热杰普组成考察队，准备沿克里雅河进入200千米深处的塔克拉玛干沙漠腹地。摄制组首先到达新疆于田县，做着出发前最后的准备工作。克里雅河发源于昆仑山，曾经和和田河一样注入塔里木河，后来逐渐萎缩，在距离塔里木河200千米的地方失水断流。当地百姓口口相传的
卡拉敦古城就位于河道的尽头。在当地维吾尔族向导的带领下，考察队得以在茫茫沙海中辨认方向，即使是沙漠越野车要连续翻越沙丘也非常困难。塔克拉玛干沙漠的沙粒极其细软，就连富有经验的司机出现这样的情况也是家常便饭。越往沙漠深处走，考察队发现沙丘变得越来越密集，也越来越高大。同行的穆老师告诉我们，这是塔克拉玛干沙漠的一大特点。这说明这里的沙源异常丰富。要解释塔克拉玛干沙漠形成死亡之海的原因，沙从何来是首先要攻克的谜题。上世纪五十年代，在时任中国科学院副院长竺可桢的倡议下，中国第一支沙漠综合考察队成立。29岁的朱振达担任队长，他肩负的使命是摸清沙丘的形成规律，制定出阻止流沙侵蚀的方案。然而风来无影去无踪，沙微小到几乎无法用肉眼观察，研究该从哪儿入手呢？朱振达了解到，历史上塔克拉玛干沙漠曾出现过楼兰、米兰、尼亚、丹丹乌里克等王国，他们和卡拉敦古城一样，都曾经位于河流的附近。然而所有的繁荣走向了终结，风沙掩埋了一切。这让朱振达产生了一个推测，沙粒的产生是否和河流变迁有关？赫里亚河是目前流入塔克拉玛干沙漠深处的河流，或许在那里能找到沙粒起源的线索。考察队继续向沙漠深处行进，身边的克里亚河时隐时现，河岸边时不时会出现一两户人家，他们往往都相距很远。穆老师告诉我们，沙漠里的居民就是这样逐水而居，河流流到哪儿，他们的家就搬到哪儿。没过多久，考察队发现了一个有意思的现象，眼前出现了一类形状极其相似的沙丘，它们像极了初生的新月，又仿佛姑娘面庞上弯弯的蛾眉，成群结队地排列在沙海中，宛如镶嵌在大漠表面的一条条花边，充满了童话般的意境。穆老师告诉我们，这类沙丘有个浪漫的名字，新月形沙丘。然而继续前行，考察队发现塔克拉玛干沙漠的沙丘形态复杂多变。这类沙丘叫做金字塔沙丘，尖顶高耸，身形伟岸，宛如圣山一般，矗立在广袤沙海的深处。在塔克拉玛干沙漠，金字塔沙丘的体积最为庞大，最大高度能达到300米。有的金字塔沙丘甚至拥有6个面，这说明它至少是来自6个方向的风共同塑造的结果。
当年，朱振达对塔克拉玛干沙漠中所有形状的沙丘做了分类汇总，并进行了大量的数据分析。科学家们根据风的规律得出了一个较为肯定的答案：塔克拉玛干沙漠的沙粒不是来自遥远的异地，而是盆地内就地起沙。那么，怎样才能找到这些沙源地呢？在维吾尔族向导热杰普的带领下，考察队一行继续向沙漠深处行进。此时，平静的沙海突然变得躁动起来，风裹挟着沙粒向前翻滚，越来越多的沙粒被风吹起，形成移动的沙河。在塔克拉玛干沙漠，风沙天占据了一年中的三分之一。风和沙共同作用，改变着沙漠的形态，雕琢出连绵不绝而形态各异的沙丘。穆老师告诉考察队，这些看似平静的沙丘其实每时每刻都在移动。风沙侵蚀河流、农田和人类的家园，一路上考察队都会看见这样的房子。沙粒掩盖了房子的底部，人们不得不用工具将它们挖掉，有时候甚至只能放弃原来的房屋，后退一段距离再盖新房。千百年来，生活在沙漠边缘和干旱地区的人们饱受风沙的袭扰，科学家们需要找到阻止沙丘移动的方法。考察队已经在茫茫沙海中行进了将近八个小时，天色将晚，向导热杰普建议我们前往克里亚河下游的一个维吾尔族村庄达里亚布依村，修整好后再去喀拉敦古城。在进入沙漠之前，考察队就听说了这个位于塔克拉玛干沙漠深处的村落。就在沙漠中间走的。半个多世纪前，朱振达和他的沙漠考察队就到过这里。随朱振达进入沙漠考察的新华社甘肃分社记者宋正厚拍摄的照片，当年被刊登在了畅销杂志《人民画报》上，引起极大轰动。照片上的这位维吾尔族老人正在给队员介绍村子里的情况。在朱振达的队伍到达这里之前，这个村庄几乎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完全不知道沙漠外的世界。达里亚布依村是克里亚河流域较大的聚居点，每到重要的日子，周边的居民就会集中到这里举行仪式和庆典。记者遇到了一位叫做阿卜杜拉·科热木的老人，他竟然还记得自己孩提时候看到朱振达和考察队一行人来到村子的情形。是您还记不记得60年代那会儿有一支考察队到咱们乡里来的那个时候的情景？阿卜杜拉·克热木的家族世代生活在达里亚布依村，他听祖辈说起过喀拉敦的往事，
那里曾经是个富庶的王国，后来随着河流的干涸消亡了。克里亚河流到哪里，克热木的祖先就迁徙到哪里。没有人知道今天的克里亚河未来将流向何方。历史资料表明，克里亚河经历过多次改道，它曾孕育灿烂的文明，至今仍是沙漠中的生命之源。第二天一大早，考察队继续在村庄周边进行考察，发现四周生长着茂盛的胡杨林和虎爪湿地。穆老师告诉我们，达里亚布依村位于塔里木盆地的中央，塔克拉玛干沙漠腹地，发源于昆仑山冰雪山区的克里亚河源源不断地流入沙漠，一直深入到沙漠腹地，在河流尾闾处滋养数十平方千米的沙漠绿洲。宁静的沙漠景致很快就被打破了，沙丘上的沙粒开始不停地翻滚。一场大风正在袭来，风过后，阿里木阿布拉一家的篱笆墙外堆满了黄沙。铲沙护院是他几乎天天要做的事。当地村民们习惯修建篱笆墙来防沙，可实际上这并不能阻挡流沙，相反，篱笆修得越高，沙粒堆积得越高，直到形成一座新的沙丘。半个多世纪前，朱振达就发现了这种流沙翻墙的现象，他由此获得了启发，探明了沙丘移动的规律，将一个惊人的沙粒微观世界呈现在人们面前。正好赶上连续几天的大风天气，和我们同行的中国科学院西北生态环境资源研究院研究员赵爱国决定给大家演示一个经典的试验。风沙你看正好跟这个是一个，要根据这个时间多长时间，根据怎么这些略带锈迹的小铁盒，就是朱振达当年带领队员们揭示风沙移动规律的秘密武器。要把它对准风向，对准风向使那个最底下层的零到两公分的要紧贴着沙面，这样就是采集出来它分析了一个梯度分布。为了保证准确性，试验要在风沙天气中进行成千上万次。吉沙仪收集了海量的数据，当年朱振达和他的队员正是用这样的土办法发现了风沙流的秘密。原来在沙漠风沙活动中，沙粒基本是在距地表零到十厘米的高程内随风运动，这其中90%的沙粒集中在紧贴地面零到五厘米距离内。半个多世纪前的研究结论撞开了沙漠微观世界的大门，也成为中国沙漠科学研究者们试图求证的对象。北京师范大学地表过程与资源生态国家重点实验室的科研人员用2600只乒乓球模拟自然界中的沙漠环境，模拟的沙粒在风的推动下不断地下落和扬起，抛物线向前移动，越移的沙粒和地面的沙粒相互碰撞，导致更多的沙粒加入到越移的行列中。当实验者在模拟的戈壁环境中做同样的实验，沙粒弹起的高度明显大了很多，也就是说，沙粒扬起的高度和不同环境中的接触面有关。
戈壁中的颗粒坚硬，结构致密，反弹力较强。沙漠中沙粒细软，结构松散，沙粒在碰撞的瞬间能量被削减，因此反弹力较弱。这就是为什么在沙漠中风沙流总是贴近地面移动。正是这永无停止的流沙，让塔克拉玛干沙漠被冠以死亡之海的称谓。5厘米，这个看上去稀松平常的数字，却是百年来人类探索沙漠形成与演变的一次重大发现。风沙流移动规律的破解，也为解决人类如何与沙漠共处这一重大课题做出了不可估量的贡献。布依村休整了几天之后，考察队决定向此行的终点喀拉敦古城进发。车队再次驶向沙漠深处，克里亚河逐渐消失在了视野中。没有了河流的指引，辨认方向将成为最大的困难。没过多久，车队驶入了一条形似河床的凹槽地。穆老师判断，这应该就是克里亚河曾经的古河道。找到了古河道遗址，喀拉敦古城是否就在不远处了呢？经过数小时艰难的行进，考察队终于到达了最接近古城遗址的地方。但是，眼前的沙丘极为密集，汽车无法前行。考察队决定徒步前往。烈日灼灼，无遮无挡，眼前只有绵延不绝的沙丘。为了减轻负担，一行人只带了摄影设备和少量的水，大家默默赶路，互不说话，以减少消耗。半个多世纪前，中国第一代沙漠科学研究者在这里探寻沙粒起源的证据，试图揭开死亡之海的形成之谜。重要的线索就来自于克里亚河的变迁。历史上，克里亚河由西向东发生了改道，随着古河道的干涸，依水而生的文明逐渐被黄沙掩埋，改道后的河水孕育了新的绿洲达利亚布依。当年朱振达产生了一个大胆的推测，塔克拉玛干沙漠中曾经辉煌一时的古城因河流而生，因河流而亡。那么这些吞噬古城的沙粒是否就来自河床中沉积的物质呢？考察队按照当年朱振达的做法，采集了古河床中的沙粒和喀拉敦古城遗址中的沙粒，并把它们送到实验室进行比对。结果是，
两套样本的20种微量元素和常量元素几乎完全一致，这表明掩埋古城的黄沙是来自附近干涸的河床。丰富的样本和数据最终印证，塔克拉玛干沙漠的沙粒全都孕育于塔里木盆地纵横的古河道中。沙漠文明因河流之水而生，又因河流之沙而亡。百万年前，塔里木盆地已经形成，四周的山峰终年覆盖积雪冰川，每当冬去春来，山顶的冰川积雪融化，清溪流淌，汇聚成河。河流裹挟着泥沙，从四面八方汇入塔里木盆地。此后，随着泥沙淤积到一定程度，河流被迫发生改道。干涸的河床暴露在烈日下，狂风袭来，沙粒被风吹起，撒播四方。百万年来，丰富的河流带进塔里木盆地的沉积物，在阳光和风的共同作用下，谱写了塔克拉玛干沙漠的宏大史诗。加方案。根据风沙流在近地表5到10厘米之内移动的规律，草方格的高度在反复试验后被确定在20厘米之内。草方格固沙已经成为目前世界上最科学有效的固沙手段，为全球沙漠化治理发挥着极为重要的作用。这是人类在沙漠中创造的奇迹，这是科学服务实践的最佳例证。风与沙的交响永无止息，人与沙漠的传奇故事仍将世代传续。